好，来关心交通事故了。台十一线富山路段八号的下午一点半左右，发生一起严重的车祸事故。一辆小货车不知何故自撞电线杆之后呢，车上的董姓男性驾驶被甩出到车外，那么副驾驶上的李姓女子则是受困车内，是没有办法动弹。警消人员到现场之后，立即将两人送往到台东的基督教医院来急救。由于事故现场并没有监视器，相信的车祸原因则由警方来厘清调查当中。警消专员获报赶抵现场，将遭甩飞的驾驶以及卡在车内副驾驶座的女子送往医院急救，但董姓驾驶人士伤重不治。台十一线150公里富山路段，近日下午一点半左右发生小货车自撞电线杆的意外事故。据警方调查，25岁的小货车董姓驾驶开着小货车搭载23岁的李姓女子，沿台十一线由南往北行驶，因不明原因冲出路外，自撞右侧电线杆。董姓驾驶在巨大撞击下，且未系安全带被甩出车外，副驾驶座的李姓女子则受困车内无法动弹。警消获报后立即赶抵现场，并将两人送往医院急救。我们到的时候，其实警察已经先到了，然后我们到的时候就是救护车已经在先帮那个男性的患者做急救了。那男性患者的状况怎么样？男性患者的状况，我们到的时候初步评估是他是没有生命征象。该名董姓驾驶在送医急救后仍是重伤不治，台东警分局也委请医院抽血检验酒精浓度。至于详细的车祸发生原因，台东警分局也正深入调查厘清中。记者陈吉林，台东市报道。